其实是我比较在家里比较没有存在感，故意拍那个以前F4的影片给他看，我就试探想说，就看以前的我，我在那么大的一个电视里面，然后就偷偷的把它传到我的那个，然后他就说这个是你吗？我说这是我啊，那爸爸年轻的时候，然后头发留很长，那时候我们是什么团体，这是谁谁谁，他就说好了，那我可以看那个了吗？故事。现在每天早上都要为女儿演那个一整套的很长，但不是每天。他的起床的仪式是什么？他起床的仪式就是我，因为他会跟妈妈睡。我因为曾经睡觉打呼，所以被排挤在外，然后我自己找地方睡，所以早上的时候，我必须要去房间接我女儿出来，所以他有一个仪式，就是爸爸要先配合演到他觉得满意、舒服、开心、快乐，他才会说走去吃早餐吧。有点悲哀嘛，就是说你演戏也是可以赚钱的，竟然在这里演钱的。我没想到这一块，没想过哟。我没有想到这一块。我喜欢小孩子，特别是我的小孩，我很爱他，所以我认为在他面前做到任何事情，对我来讲，我在社会上面的规则都不重要。可以在他面前没有底线，也可以接受他的批评。所以小孩竟然知道是你是艺人嘛？让他早点知道。其实是我比较在家里比较没有存在感，故意拍那个以前F4的影片给他看。他认得那是你吗？他不认得，他说这个人头发那么长。我说那是我，然后我就跟他介绍一些过去。然后发现他真的没有什么信心感。你刚刚说你也可以接受女儿对你，他是有给过你什么听起来很无情的批评？蛮多的。关于演技上之类的吗？演技上面呢，他都是非常赞许我。很奇怪，他就是由衷的说，就是爸爸你故事讲得真好。我不知道这是不是他的套路啊？他不太想要自己讲故事给别人听嘛，所以他会不会有可能是套路，就是他不断地去鼓励身边的人，说你好棒，真是最棒的。然后听你讲故事，我都很开心这样。曾经批评过你什么？很多很多。就让你走心了，有没有？我觉得小孩子让我走心，有一个方式会让我走心，就是我有点感觉你好像不太在意我，或许我在讲的话，又或者是我正在做一些很重要的事情，但你好像认为这不重要。那身为父母亲可能会跟他说，这就是我们的工作，我们必须要做这些事情。那这段时间可能没有办法陪伴你，但是需要你自己去做自己的事情，你要去理解我们的工作。对，但小孩子在这个过程当中，难免会讲一些你的工作不重要之类的这些话，我会走心，我们的相处之道可能不是一个很好的相处之道，但是至少有个东西是尊重，你是一直在执行。我们在一起重看那个《平民中》吗？哦，你说最近有播对不对？没看。没看。最近好像蛮多剧可以追的。可以让小孩看了。有一些，但逆局像逆局，我都没办法给他看。三不五时就来一个尸体的那个照片，我们给他看过以后，他问我那是什么，我就算了，就说别，我都给他看可爱一点的，适合他的，不要让他做噩梦，或者是晚上有可能要你回答他这个很难回答的这些问题。他会想要付出工作的吗？倒也没有刻意不工作，只是他可能有自己的梦想要去做吧。我不知道会不会是跟这段有关系。他可能有自己的事业会想要做。对。还是那个夫妻实境秀一起我觉得我还是。我觉得工作就是我自己做会简单一点点。那应该就更不可能带小朋友一起上实境秀，对不对？目前真的觉得还是不要，有些过度曝光的，现在也学着让孩子不在荧光幕前面。对，那我觉得都做过程，但选择很重要。
是我放的，应该是说起源是他喜欢唱歌嘛，在北京啊，然后他可能哥哥姐姐或妈妈会播一些现在的一些歌，比方说 Blackpink 的歌给他们听，然后说然后唱唱跳跳放 MV 给他，让他训练一些肢体动作嘛，好事。我就试探想说，这么看以前的我，放在那么大的一个电视里面，然后就偷偷的把它转到我的那个，然后他就说这个是你吗？我说这是我啊。那爸爸年轻的时候，然后头发留很长，那时候我们是什么团体，这是谁谁谁，他就说好了，那我可以看那个了吗？故事。他会考虑再生一胎跟他作伴吗？我是不想，对，太太也觉得不想，可能我们太爱的这个孩子，他是有看到别人有一些妹妹、弟弟、妹妹，他可能会说他养一下他的弟弟，但是跟他讲说，那真的弟弟妹妹以后要好好的照顾弟弟妹妹，他说不要，他要弟弟妹妹来照顾他，所以我就知道他这个小孩子可能不太适合有真的弟弟妹妹。在学校有没有什么说什么就是喜欢的同学或者什么？有啊，他有喜欢很多同学啊。没有组复仇者联盟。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，从他开始上真正的实体的幼稚园的时候，我才发现原来他对于观察这件事情是很入微的。他一上车接到他下课，他会跟我分享他从进去学校脱鞋子开始所看到的、所发生的事情，这个同学做什么，这个老师做什么，这个老师中午不睡觉的时候，他的电脑播什么，他全部都会跟我们讲。然后我就会叫他小喇叭，就是有点像，就是廖北啊这样。我就会有点跟我太太会有点担心，就是说，希望你不要把你看到的事情永远都这样子跟人家分享，他会踩到一些人的地雷。但是那个时候我才发现，他其实是观察事情。是一个很细微的小孩子，他很爱爆就是我们家人的料。哎呦，对，其实你讲给小孩听没关系，但是他爸爸妈妈在的时候，其实这个方面直接就一进来就我爸爸上次在家里做什么这样，然后就